这辆从增城过来的奥迪 A7 开了几个小时才到地，原因是抛物过于严重，只能慢慢蹭着过来。接下来就看我们的师傅如何妙手回春，把大哥的减震修好吧。分离机芯和修包，修包内部全是缓冲胶粉末，机芯上也沾满了。这下防尘套，您既然看到这里，不妨点个赞。手艺人创作不易，给师傅一点鼓励。对损坏部件换新后，重新开始组装，换上全新的缓冲胶后，进行最后的组装，换上新的顶胶，拧紧中心螺丝，套上防尘套，最后入水打压测试。像我们这样维修收多少钱合适呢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